路加福音第3章，罗马皇帝提比留统治第15年，帮修毕列多做犹太总督，希律做加利利分封的王，伊的小弟腓力做以托利亚甲特列科尼地方分封的王，卢撒列做阿比利尼分封的王，阿那甲该亚法做大祭司的时，上帝话临到撒加利亚的囝约翰。迄时伊伫旷野，约翰就去约旦河一带，逐所在宣扬讲：着悔改，领受洗礼，上帝就赦免恁的罪。照先知以赛亚的册记载，有啥伫旷野在发，着甲主准备道路，为着伊修直小路，一切的山谷着吞互田，所有大山小山着写互家，弯巧的路着改互直，坎坷的路着修互平。万民拢会看见上帝的拯救。约翰甲来要领受洗礼遐的群众讲：恁才会独蛇，什么人经过恁闪避上帝特别法的受气，就用行为证明恁有悔改。恁毋通家己想要讲亚伯拉罕是阮的祖先。我甲恁讲，上帝会当用这的石头做子孙，予亚伯拉罕。斧头已经看伫树头，所有无结好果子的树，拢要甲伊错落来，迄落许。众人问约翰：安尼，阮着做甚物？伊应讲：有2领3个，着分互无的；有食面的，嘛着安尼做。有一寡冒失，嘛来要领受洗礼。因问约翰：老师，阮着做甚物？伊甲因讲：规定的税金以外，毋通加收。有一寡军人嘛问伊：阮着做甚物？伊甲因讲：毋通甲人恐吓提钱，嘛毋通甲人敲油。所领的薪水着满足。民众在期待，大家心内想讲约翰检采是基督的时，约翰对大家讲：我用水甲恁洗礼，毋过有一位比我较有权能的得要来，我连甲伊头话大都袂堪得。伊要用圣神甲血甲恁洗礼，伊的手提簸箕，要将麦埕簸清去，麦仔收入仓库。麦香就用麦花的血甲伊烧掉。约翰对民众传福音，用真侪无共款的讲法，甲因劝勉。不过，约翰责备分封的王希律，因为伊有带弟妇希律底做某，搁因为伊有做真侪歹代志。这以外，伊有做一项搁较歹的代志，就是甲约翰关牢监。民众拢领受洗礼了后，耶稣嘛来领受洗礼。伊在祈祷的时，天开，圣神形状亲像粉鸟，降落伫伊顶面，佮对天有声讲：你是我所疼的囝，你我真喜意。耶稣开始传道的时，约30岁。众人看伊做约瑟的囝，约瑟是希利的囝，希利是马塔的囝，马塔是利未的囝，利未是麦基的囝，麦基是拿纳的囝，拿纳是约瑟的囝，约瑟是马他提亚的囝，
马他提亚是阿摩斯的囝，阿摩斯是拿红的囝，拿红是以苏利的囝，以苏利是拿该的囝，拿该是马압的囝，马압是马他提亚的囝，马他提亚是西米的囝，西米是约瑟克的囝，约瑟克是约大的囝，约大是约阿那的囝，约阿那是利撒的囝，利撒是所罗巴伯的囝，所罗巴伯是撒列特的囝，撒列特是尼利的囝，尼利是麦基的囝，麦基是阿弟的囝，阿弟是高松的囝，高松是伊摩童的囝，伊摩童是尼的囝，尼是约瑟的囝，约瑟是伊利以下的囝，伊利以下是约灵的囝，约灵是马塔的囝，马塔是利未的囝，利未是西面的囝，西面是犹大的囝，犹大是约瑟的囝，约瑟是约兰的囝，约兰是以利亚敬的囝，以利亚敬是米利亚的囝，米利亚是麦兰的囝，麦兰是马达他的囝，马达他是拿单的囝，拿单是大毕的囝，大毕是亚西的囝，亚西是俄比德的囝，俄比德是波阿斯的囝，波阿斯是撒拉的囝，撒拉是拿顺的囝，拿顺是阿米纳达的囝，阿米纳达是阿民的囝，阿民是阿尼的囝，阿尼是希苏伦的囝，希苏伦是法勒斯的囝，法勒斯是犹大的囝，犹大是拿国的囝，拿国是以撒的囝，以撒是阿伯拉罕的囝，阿伯拉罕是他拉的囝，他拉是拿霍的囝，拿霍是西洛的囝，西洛是拉俄的囝，拉俄是法勒的囝，法勒是希伯的囝，希伯是撒拉的囝，撒拉是该南的囝，该南是阿法萨的囝，阿法萨是闪的囝，闪是拿阿的囝，拿阿是拉别的囝，拉别是马托萨拉的囝，马托萨拉是以诺的囝，以诺是拿列的囝，拿列是马列列的囝，马列列是该南的囝，该南是以拿苏的囝，以拿苏是赛德的囝，赛德是阿东的囝，阿东是上帝的囝。